不小心低偷看了你的眼睛，迷失了自己。Oh yeah yeah， 不知没什么欢喜，期待听你的声音是那么甜蜜。我拿着电话在你家门外，想对你说出我内心中对你的期待，忽然感觉浑身热血澎湃，今天我想要鼓起勇气大声表白我的心。